把眼睛全都睡的，把眼睛瞪就把你项目都遮了我。低调，那就低调，而且不错不错。真的不是。把眼睛睁眼看都睡。啊，你看我的手上些，没有整。啊，这个动好。催眠吧。我跟你讲实话。你是说今晚妈的你快点去，下班快点我的行。师傅，回家就带一个走的享受。军长就在南军的军长参会待遇，黄军长，我的后半生靠那个。不要不要。哦，晚上那个烧死。你看到吗？来看。那个又怕冷，那个就热了些，哪儿怕冷？啊？在车上走。我的是空的，我的完了哟。嗯。催眠吧。我跟你讲实话。你是说今晚妈的你快点去，下班快点我的行。师傅。来看。那个又怕冷，那个就热了些，哪儿怕冷？啊？在车上走。到时候把眼睛全都睡的，把眼睛瞪就把你项目都遮了我。低调，那就低调，而且不错不错。真的不是。把眼睛睁眼看都睡。啊，你看我的手上些，没有整。啊，这个动好。回家就带一个走的享受。军长就在南军的军长参会待遇，黄军长，我的后半生靠那个。不要不要。
哦，往什么那个？